这种对普京主义的拷贝，其实已经全面影响到我们刚才所讨论的中美贸易战、中美关系上面来。比如说，我们刚才谈到，习近平虽然在国内放弃了以 GDP 来考察干部的这样一个方式，但是他在考虑国与国关系的时候，仍然是苏联式的唯物主义的，强调实力的对比。普京在2004年曾经说过，落后就要挨打，这也是中国共产党，也是习近平过去几年、过去70年或者更长时间反复在谈的。普京有一个很重要的模式，他是在一个小圈子里头做一个最高的决定，常常让他的拜占庭的官僚感到措手不及，而且常常是临时性的，以所谓的聪明的棋手的方式在应招、出招，我们看到习似乎也是这样一种执政风格，小圈子的决策，在所有官员都不知道情况下抛出"一带一路"，不知道情况下抛出各种各样的政策。然后我们刚才讨论中美贸易谈判当中，比如说他撤回了过去10轮的一些妥协、一些谈判，在我看起来也是他的这样一种临时出招、临时应变的一种方式。很大程度上，他是被自己这样一种很不坚定的，一种小圈子决策、一种信息岛的一种隔离的这种效应所推动到现在。